这是发生在2000年之后，湖南某个城市，太详细的我就不说了，因为这事多少还是会影响到人家。事情是这样的，艾慧慧他爸当时接了这么个工程，不是他爸接的，是老板接的。他爸负责整个工程的技术方面，就是干技术活的。他爸说，这工程是个学校改建项目，把一个小学和一个初中2个学校打通连起来。因为2个学校本来就挨着，那个小学被取消了，合并到初中了。同时还要帮这个初中盖一栋楼，另外把小学那边的楼整体翻修。这工程说大不大，但特别麻烦，因为翻修这种工程本来就很麻烦，而且内部装修的活也特别多。不过该有的设备还得有，起重机、打桩车什么的都得用上，因为毕竟还要盖一栋楼，这楼不大，是学校扩建后的新办公楼。从工程开始勘探的时候，他爸就跟着了，各种看地、测土、打地基，从头就跟着干。可谁也没想到，工程开工可能连20天都没到，刚测完之后，叫了4台挖掘机过来准备挖地基，结果挖了还没3天就出事了。2所学校之间有一大片空地，从来没盖过楼，中间原本有条小路，后来小路被取消，整块地都划给了学校。施工时需要把路边几棵树挖走，因为不能破坏绿化，只能小心翼翼地移栽。挖到第3天，挖出了一口大棺材。这口棺材外面有棺椁，虽然墓穴不是那种高规格的大型墓室，但整体结构还算完整。从里面的砖头来看，当时没请专家，是工程队的师傅们自己判断的。这些师傅常年干工程，多少懂点门道，他们觉得这像是明代的墓葬。棺材外面确实有层棺椁，挺大的一圈，但这层棺椁并不结实，也不知道是当初做的太薄，还是年代太久风化了。这层椁是用青泥做的，类似现代的水泥材质。按理说，挖的时候看着还算完整，找辆吊车把它绑牢固了，应该能整个起出来。棺材挖出来后，他们马上上报给了文物部门。当晚文物局就派人来了，进行了初步勘探。结论是问题不大，这是个民间墓葬，没什么历史价值，而且不是明朝的，是清朝中晚期的。从整个墓穴的规制来看，就是普通人家稍微有点钱的那种。但工程还是不能继续，因为怕附近还有墓葬。第2天来了一大帮考古人员，拿着洛阳铲开始勘探。洛阳铲的使用其实有讲究，它要根据这口棺材的土层深度来定位。比如这口棺材是在6、7米深的位置挖出来的，那就按这个深度开始下铲。勘探分为4脚下法、3脚下法，就是几个人围着棺材为中心，画一个方形区域，尽量向外扩散，然后开始下洛阳铲。这可不是电视小说里写的那样，一铲子下去就知道答案。可能这一片地得下2000铲子才行。为什么呢？得不断往上提土，通过看土来判断。其实这活要教的话，10分钟就能学会基本原理。自然形成的土层是一层一层的，非常清晰。2亿年前的土层什么样，1500年前的土层什么样，层次分明。但只要是人工动过的土层，一眼就能看出来，土壤层是混乱的，不同年代的土混在一起。更何况已经挖出来一口棺材了，这就更容易判断了。说白了，就是在周围继续寻找，看看有没有和这口棺材相似的墓葬，判断这是不是一个家族墓群。考古人员们围着那片区域，一铲接一铲地往下探，每提上来一铲土，都要仔细观察土质、颜色、结构。有经验的人看一眼就能判断这土是不是被动过，是什么年代的，有没有人为痕迹。这种勘探工作相当细致，因为要确定附近还有没有其他墓葬，如果有的话，范围有多大，性质如何。毕竟这是学校的施工场地，如果下面真有一片墓群，那工程就得另做打算了。工地上的工人们都停了工，站在远处看着这些考古人员忙活。有人说这地方以前听老人讲过，好像确实埋过人，但具体是什么年代的，谁家的墓，已经没人说得清了。这么多年过去，
地面上早就什么痕迹都没有了。要不是这次施工，谁也不会知道地下还藏着这些东西。考古队这么一勘探，发现了一件挺少见的事：本地有村志、政志、县志这些记载都查过了，这地方从来没埋过什么达官贵人，也没什么知名人物的墓。而且这个地点自古以来就是交通要道，是条路，按理说路边不可能埋官宦人家的墓，更不会埋得这么讲究。不是那种野坟随便一抛就完事的，这墓做得很认真，有棺有椁。这就奇怪了，要么这里以前有墓群，要么就是有什么特殊情况，不然绝对不会在路边找几棵树底下埋个这么讲究的孤坟。而且这孤坟埋的位置特别走心，显然是精心选过的。当时就有专家提出来了，说这不对劲，这地方怎么会埋个孤坟呢？从棺椁的规制来看，这家人应该不差钱，那为什么要把人埋在这么个地方，还是孤零零一座墓？但专家毕竟是专家，不是算命的，人家做学问讲究科学依据，不能凭空猜测。所以专家就没多说什么，只是觉得这是有点蹊跷。这时候就看工地负责人懂不懂门道了。如果是个有经验的工头，听专家这么说，肯定得把人家请去吃顿饭，准备点礼品，想办法套套话。毕竟这是个大工程，老板好不容易接下来的活，千万不能出事。有什么情况您多透露点，咱们也好心里有数。可问题是，这个工地的负责人不是这个路数，不是那种在社会上混得开的人，傻乎乎的。一听专家说这个，就觉得没事了呗。那就是你们弄走还是我们弄走，就这么个想法。专家说了，这东西没什么历史价值，没有碑文，什么都没有，连开棺都懒得开。说白了，你们该怎么处理就怎么处理，这是你们工地的事。不过迁坟那天，我们派个人过来看着点就行，万一你们弄散了，里面要是有什么东西，我们也好记录一下。具体的就不用我们管了，因为我们已经勘探了6、7天，这周围绝对没有墓群，就这么一座孤坟。工地老板和负责人听完这话，俩人都长出了一口气。他们最怕的就是发现墓群，要是真发现了墓群，这工程就彻底泡汤了。不信你问问西安那边搞工程的，他们最怕什么？就怕挖出墓群来。一座孤坟还好说，处理起来相对简单，该迁走就迁走，该怎么安置就怎么安置，耽误不了多少工期。但要是个墓群，那就麻烦大了，考古队得进驻，整片工地都得停工，少则几个月，多则1、2年，甚至这块地彻底就不能用了。所以确认只是一座孤坟之后，工地这边的人都松了口气。老板给负责人打电话，说赶紧把这事处理了，该花的钱花，该走的程序走，别耽误工期。负责人就开始联系殡葬公司，准备迁坟的事。按规定，迁坟得有文物部门的人在场，还得有专业的殡葬人员操作，不能自己乱来。虽说专家说这墓没什么价值，但流程还是得走，万一棺材里真有什么东西，也好有个见证。工人们议论纷纷，都觉得这是挺邪乎的。好端端的路边埋个这么讲究的坟，还是孤零零一座，怎么想都不太正常。有人说，会不会是当年这家人遇到了什么急事，来不及选地方，就临时埋在这了？也有人说，没准这地方风水特别好，人家是专门挑的。但这些都是猜测，真相到底是什么？除非棺材里能找到点线索，否则永远也不会有答案了。毕竟这是清朝中晚期的墓，距今也就100、200年，很多东西都已经无从考证了。工地暂时停工，等着处理这座坟。老板虽然着急，但也没办法，这种事急不得，得按规矩来。他心里盘算着，只要别再出什么幺蛾子，尽快把这事了结，工程还能按计划进行。为什么老板这么着急呢？因为他想起了西安地铁施工的事。前年西安修地铁，按正常来讲，在别的城市可能2到3年就完成了，但在西安修10年都修不完。不是西安工程队不行，是没法干。整个西安的老街老路，比如从小寨往长安方向的这条路，你每挖3、5天就能挖出点东西来，
而且个个都是几千年前的古董。工地上有个粉丝2年前就碰上过这事，他家后边挖出来一大片遗迹，坑位挨坑位，下面密密麻麻都是考古工作者。那就不是工地了，工程得泡汤。你要等着吧，2年开采出来也是他，3年开采出来也是他。这种东西，尤其是大墓群，简直贼难处理。所以确认只是一座孤坟后，这个工地的老板和工头高兴坏了。太好了，一座孤坟处理起来简单。老板一天都不想拖，心急火燎的就要处理掉这座坟。他怕万一再挖出点什么，那就完蛋了。老板找了个人来处理这事，找的是个外来的愣头青师傅。工地自己的施工队是不会去碰的，因为这是沾不得。再加上后面还得继续干活，要是用自己的队伍弄这个，万一出了事，那责任得自己担着。所以老板索性花钱从外面找人，这样即使出问题，责任也在承包方。这人开了辆小挖掘机来，花了2万多块钱的费用，准备要吊这个石棺。石棺外面包着的是石质的棺椁，虽然不知道当初做的是不是太粗糙，还是这石椁本身就有问题，但吊起来的时候没什么事。石椁稳稳地被垫好，用绳子绑紧，准备运到新挖好的坟地去。专门请了师傅来挖新坟，一切都准备好了。运到新坟地以后，就要把石椁从挖掘机上掉下去，往新坟里面放。可就在往下放的时候出事了。石椁从挖掘机上掉下来的瞬间，外面裹着的那些石头就散了。这些石头不是你想象的那种整块石头雕出来的，那只有帝王墓才会用。这个石椁其实是用类似古代水泥的东西做的，现在人们叫它灰浆或者夯土浆。这种东西根据当地的地质条件制成，经过几百年的风化，早就变得很脆弱了。搬的时候可能没发现有裂纹，但到了坟地一放下，咔嚓一声，石椁就碎了，散落的满地都是。石椁碎开以后，里面的木棺早就完了。木棺已经彻底腐烂，不说成了粉末，那些木屑混在石椁的碎块里，整个棺材在坠落的冲击下彻底塌陷了。就在这时，一个人从碎裂的棺材里滚了出来，一看就是个女性，而且从残留的衣服来看，那是古代的服装。这具遗骨保存的还算可以，因为石椁密闭的比较好，内部的文物没有遭到太大的破坏。但问题是从这么高的位置掉下来，石椁散开以后，那些木屑和遗骨全都散落在地上。最关键的是，这具遗骨经过几百年的风化，本身就已经很脆弱了，这一摔更是糟糕透了。现场顿时乱成一团。工人们看到里面真的有具尸体，一个个都吓得不知所措。老板和工头的脸色也变了，他们原本以为这就是个简单的迁坟，花点钱把东西运走就完事，谁知道会闹出这么大的动静。那个找来的师傅也傻眼了，他这活显然没干好。挖掘机在原地没动，就这么被搁在了新坟地里。老板心想，这下子可真得麻烦了。之前担心的最坏情况没发生，却发生了别的最坏情况，那就是在迁坟的过程中把里面的东西给毁了。文物部门的人很快就来了，他们看着散落一地的石椁碎块和遗骨，皱起了眉头。这种情况他们见过不少，有时候是盗墓贼的杰作，有时候就是迁坟时候处理不当造成的。专业的考古人员开始收集散落的碎片，试图记录现场的状况。原本只是个清朝中晚期的普通墓葬，如今因为这一摔，变成了一个现场，一个被破坏的现场。没人知道这具遗骨究竟是谁，生前有什么故事，现在这一切都成了谜。能保留下来的，只有那些衣服的碎片和散落的遗骨了。工地的事暂时又得停下来。老板再次长叹一口气，他这下子算是领教了什么叫惹不起。本想简单处理，反而越来越复杂。这座孤坟看起来简单，处理起来却处处是坑。石椁落地的一瞬间，咔嚓一声，干尸的头部位置就散了。不是整个脑袋掉了，
而是头颅上半部分碎了一大块。石椁里的陪葬品也散落一地，有些瓷瓶、首饰之类的民间物件哗啦一下全碎了。当时去迁坟的一共7、8个人，包括文物局派来的专家。所有在场的人一看这情况，脸色唰的就白了。专家赶紧上前查看，这一看不要紧，坏了。专家的眼光确实毒辣，他先是看了看散落在地上的陪葬品，然后仔细观察那具干尸。干尸头颅的左半部分摔碎了，露出了从鼻腔往上的部分。就在头骨里面，专家清清楚楚地看见扎着一根黑色的东西。一般人看到这个，肯定以为是骨头的碎片，毕竟谁也没事研究人体头骨长什么样。但专家见过这种东西，他一眼就认出来了。当时有人想上前去看，专家立马往后退，大声喊：“往后退，往后退，都不要动！”专家虽然没有像咱们普通人那样大呼小叫，说什么“哎呦坏了，银针穿顶，这是要害死人啊，这得多狠毒啊”，但他心里明白这是什么情况。专家让大家散开，然后用手指着干尸的头部说：“你们看，他头里面扎着的应该是银针。”说完，专家从旁边捡了根小木棍，小心翼翼地拨弄那根黑色的东西。要是普通老百姓，谁敢上手去碰？但专家到底是专业的，他用木棍轻轻拨了拨，确认了自己的判断。没错，这就是一根银针。哎呀，这可够歹毒的！这个人是活着的时候被银针穿透的。您看这银针，好大的一根！专家这么一说，其他人才凑近看清楚。果然，头骨里扎着一根又粗又长的黑针。这根针可不是咱们平时见的那种细针，而是老长的一根，可以理解成一根细一点的钢钎。最关键的是，专家马上说出了这东西的来历，这叫银针穿顶，是封建时代的一种极刑。专家接着解释，这种刑罚专门针对在生活作风上出现问题的女人。如果丈夫不原谅妻子的出轨行为，又不想公开处理，有些地方的人就会用这种阴损的手段。比如说，妻子跟别的男人有了关系，丈夫要是原谅了，那就继续过日子，哪怕打他骂他都行。但要是不原谅，又不想闹得满城风雨，有些狠心的丈夫就会下黑手。他们会趁女人睡着或者被控制住的时候，用这种又粗又长的银针从头顶的某个位置慢慢扎进去，一直穿透到大脑。这种方法极其残忍，因为银针穿透的过程非常缓慢，受害者会经历难以想象的痛苦。而且这种伤害从外表上看不出来，头发一盖，谁也看不见。更阴毒的是，这种方法不会立刻致命。银针扎进大脑后，人可能还能活上几天甚至10几天，但会逐渐失去神智，慢慢的死去。外人看来就像是得了疾病一样，根本不会怀疑是被人害死的。专家说完这些，现场所有人都倒吸一口凉气。大家再看那具干尸，心里都有些发毛。这具遗骨原本只是个普通的清代墓葬，没什么特别的。但现在看来，这背后藏着一段悲惨的故事。这个女人生前到底经历了什么？她是真的做了什么对不起丈夫的事，还是被冤枉的？她的丈夫为什么要用这么残忍的手段对付她？这些问题恐怕永远也没有答案了。更让人唏嘘的是，这个女人被埋在路边的孤坟里，没有家族墓地，也没有其他亲人陪伴。这说明她死后，家人根本不愿意让她进祖坟，甚至可能连个像样的葬礼都没有。就这么匆匆忙忙地埋在了这个荒僻的地方，孤零零地躺了100-200年。专家叹了口气，让人通知文物局，这个案子得重新评估了。虽然这只是个普通的清代墓葬，但因为涉及到古代的刑法和社会风俗，还是有一定的研究价值。更重要的是，这具遗骨现在已经受损严重，必须妥善处理。工地老板这下彻底傻眼了。本来以为简简单单迁个坟就完事，谁知道搞出这么大的动静。现在不但棺材摔碎了，还牵扯出这么一桩陈年旧案，这是怎么收场？老板看着那具散落在地上的遗骨，
心里五味杂陈。这个女人活着的时候受尽折磨，死后也不得安宁，现在连最后的安息之地都被破坏了。这到底是谁的错？是他们迁坟不小心，还是命运弄人？咱也不了解这女的到底做了什么事，不能瞎给人家评价。具体是女的对还是男的错，咱也弄不清楚。但使用的这个办法确实歹毒到了极点。你要是看过香港电影里演的降头术，我告诉你，那降头术跟这个比起来算是善良的了。这种恶性的民俗仪式，银针穿顶才是真正恐怖的。具体做法是这样的，把人整个绑好，不是让你坐着，而是躺在床上，把你牢牢固定住，然后拿个小锤子，把银针对准天灵盖的位置，咣咣咣3下就锤进去。而且这个锤子得有讲究，不是普通的锤子，上面得雕着各种特殊的符文。普通锤子可不行，用普通锤子砸完，你镇不住他的魂魄。尤其这女的又遭受了这么大的冤屈和痛苦，积攒了那么重的怨气，万一镇不住，弄不好就会化成厉鬼，祸害一方。所以这套工具非常重要。砸银针的锤子上面得有3种异兽的图案，就是3种上古异兽，用这3种异兽相克的原理来制作这把锤子，然后用它来砸这根粗银针。而且最后一下砸到头里也得有讲究，比方说要求砸6下，这根针子就不能再看见了，得完全穿透到脑袋里面去。如果砸不进去也不行。所以说，这是门技术，是门缺德的技术，是门恶毒的技术。但咱得明白，这门技术在以前，尤其是南方地区，比如现在的湖南、江西、广西一带，确实有这种传承。你也可以把它理解成歹毒的毒术传承，其中以湖南、江西2地流传最广。那么这个做法的最终目的是什么呢？是让这个女人的魂魄永远离不开她的身体。说得更直白点，古人在封建时代相信，人的魂魄在死后是一定会离开躯体的。但问题是，如果用这种方法，魂魄就出不了窍，出不了体，就还被困在你的肉身上。可是你控制不了肉身，肉身已经死了。那么把你封在里面，你就能感觉得到，或者说让你眼睁睁看着你的肉身千疮百孔，被虫子啃咬，腐烂发臭。更何况又把你埋在地下，四处黑暗，永不见天日。而且还专门找了一个偏僻的地方，前不着村，后不着店，算定好了以后就没人会挖你。因为当时那地方就是条路，虽然不是正式修的路，是大家走出来的路，谁没事会改道？你看这都是算好了的，就把你埋在这么个地方，上面再给你栽一棵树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不是这个工地施工，麻烦了，这女的可能得在里面再埋上成千上百年。但你别听我讲到这儿就琢磨说，那这工地老板和师傅什么的，这不是干了好事吗？把这女的给解放出来了。事情可没那么简单。虽然棺材被打开了，但这具遗骨的状况已经很糟糕，头骨摔碎了，银针也露了出来，陪葬品散落一地。按照古人的说法，这种情况下，魂魄即使能出来，也已经受到了极大的创伤。更何况这女的在地下埋了100-200年，积攒的怨气不知道有多重，现在突然被翻出来，棺材还摔得稀烂，这怨气会不会爆发出来？现场的人心里都有些打鼓。专家看着这具遗骨也是唏嘘不已。他见过太多古代的残酷刑法，但每次看到还是会感慨人性的黑暗面。这种银针穿顶的手段，不仅要置人于死地，还要让人死后也不得安宁，实在是太恶毒了。现场的气氛变得沉重起来，大家都不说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那具散落在地上的遗骨。谁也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办，是继续迁坟，还是另做安排？这女的生前遭受了那么大的痛苦，死后能不能找到安息？工地老板此时也顾不上工期了，他看着这一幕，心里五味杂陈。本来以为只是个简单的迁坟，谁知道牵扯出这么一桩陈年旧案。这女的到底是谁？她生前经历了什么？
为什么会遭受这么残忍的对待？这些问题恐怕永远也不会有答案了。专家让人小心翼翼地收拾现场，把散落的遗骨和陪葬品都收集起来。他说，这具遗骨虽然是清代的，但因为涉及到古代的刑罚和民俗，还是有一定的研究价值。更重要的是，得给这女的一个妥善的安置，让她能够真正安息。至于那根银针，专家说得带回去仔细研究。这种东西在考古记录里并不多见，因为大多数情况下，受害者的家人会秘密处理，不会留下任何痕迹。这次能发现，也算是个意外。你要是以为这棺材里的女人会感谢这几个人把她放出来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这证明你对中国传统文化里的这些东西了解的还不够深。像这种死法的人，三魂七魄早就不全了，不是说完全散掉，而是每个位置都只剩一点点。一个人要是三魂不齐，会造成什么后果？按咱们中国道家的说法，活人要是天生三魂不齐，就会变傻，脑子不清楚。这女的也是一个道理。她虽然不是先天不齐，但后天被这么折磨，三魂消散了大半，没有完全消散的部分凝聚成了怨气。也就是说，首先她已经没有正常人的分析能力了，连基本的情感能力都没有。再加上生前积攒的那股怨气，还有在地下憋了这么多年，保守估计也得有100多年了吧。所以朋友们，你们可想而知，这女的还会有一颗感恩的心吗？什么叫怨煞？这就叫怨煞。你跟怨煞谈什么我把你救了，你得报答我，这不是扯淡吗？这种东西我可以负责任地告诉你，从中国神话的角度来说，不管你是怎么救的他，怎么把他释放出来的，他出来之后一定是满身怨气。我再跟你说一点，这还算是200来年就把他放出来了。要是这坟一直埋到3000年以后才被挖出来呢，那不就成了千年老鬼了吗？那一旦放出来，祸害的可就不是1个人2个人了，那是要祸及一方的。再有一点，你以为我给你讲的这么清楚明白，那专家就不懂吗？考古的、搞挖掘的，还是南方来的专家，在湖南这种地方，当时市里派来的专家，他能不懂咱们中国这些传统文化？我告诉你，人家只会比我懂10倍。千万别小看了实战型的专家。我跟你说，我也跟你一样，不太喜欢那种只会纸上谈兵的理论型专家，没什么意思。但这种实战型的专家，没有他们不懂的。我刚才说的这一整套东西，专家心里门儿清。甚至我再告诉你，这种专家可能亲自遇见过这类事情。可问题是，眼前这帮人在专家眼里是什么人？工人、老百姓，干活的。不是说有什么高低贵贱之分，但以他们的认知水平，专家不能像我这样跟他们讲鬼神怪谈。可专家也为难，不这样说，这些人又不懂啊。现场的工人们当时就准备把这具尸体收拾收拾，想办法找个地方埋了。还有人说，赶紧派人去买个新棺材，棺椁不是碎了吗？棺材也烂了，买个新的，把它装进去，赶紧埋了算了。现在买棺材也不难，很快就能买到。但专家心里跟明镜似的，你要是这么干了，准出事。所以我跟你说，这专家是整件事情的转折点，是个非常关键的人物。专家马上采取了一个办法，他也不像我一样跟这些人讲什么三魂七魄、怨煞之类的，没必要，说了他们也不信。专家就直接说，这个不能动了，所有人撤离现场，现场封锁，谁也不许动。工人们都愣住了，不明白为什么突然要封锁现场。有人小声嘀咕，不就是具尸体吗？有什么大不了的，赶紧处理了不就完了，还耽误工期。但专家的态度非常坚决。他说，这具遗骨的情况比较特殊，涉及到古代的刑罚，必须上报文物局，等上级的指示才能处理。所有人必须马上离开现场，保持现场原状，等专业人员来处理。工地老板急了，说，专家您这是什么意思？之前不是说了没什么历史价值吗？怎么现在又要上报了？咱们这工程还赶不赶了？专家沉着脸说，之前确实说过这是个普通的清代墓葬，
但现在发现了银针穿顶的情况，这就不一样了。这涉及到古代的民俗和刑罚研究，必须慎重对待。而且这具遗骨已经受损，不能再继续破坏了。其实专家心里明白，真正的原因不是什么研究价值，而是这女的怨气太重，不能随便动。要是就这么草草埋了，晚上准出事。这种事情他见得多了，虽然不能明说，但必须想办法阻止这些人乱来。所以专家当机立断，用上报文物局这个理由，先把现场控制住。然后他悄悄打了几个电话，叫来了几个懂行的人。这些人不是考古队的，是当地专门处理这类事情的民间高人。专家知道，对付这种怨煞，光靠考古学是不行的，得用传统的方法。他虽然是搞科学研究的，但在湖南这地方干了这么多年，见过太多用科学解释不了的事情。有些东西你信也好，不信也好，它就在那里。工人们虽然不情愿，但看专家态度这么坚决，也只好撤离现场。他们站在远处，看着专家在那里打电话，小声议论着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工地老板心里虽然着急，但也不敢违抗专家的命令。他只能耐心等着，希望这事能尽快解决，别再拖延工期了。但他心里隐隐约约有种不祥的预感，觉得这事可能没那么简单。专家跟老板和工人们说，这不是一般的墓，但你们也不用太担心，工地可以照常进行，只是散落遗骨的这个位置，也就是新挖的坟坑这一块，暂时不能动，交给我来处理。当天这事就这么定下来了。这专家够意思，但专家也有专家的难处，他需要工作人员，后面还得干活。你总不能让专家自己开挖掘机、开吊车吧？那不现实。还有就是这些科考团队的经费是个极大的问题，文物局这边也得想办法。比方说，文物局这边有个大工程项目，准备让某个老板接手，但在给项目之前，文物局会提出要求，说根据县志记载，这附近还有某个名人的古墓没找到，我们准备进行一次大规模的勘探和挖掘。这时候文物局就会跟老板说，你看这工程利润挺大的，要不你赞助我们200万，老板要是懂门道就赞助一下，那后面项目就能顺利拿到手。老板要是不赞助，那就别怪后面没活干了。当然这也得看文物局的领导重不重视这个事。我讲这一大堆的意思，就是告诉你，专家也被资金困扰。虽然现在把这烂摊子接过来了，但专家肯定也得找这个工地老板谈。你看，工地出事了，得有人买单。至于人家具体聊了什么，咱不知道。可能专家把我前面说的银针穿顶这事跟老板讲了，也像我这样吓唬吓唬老板，说这女的怨气太重，处理不好会出大事。所以后面得专门找专业人士来，得请法师做法事。专家会跟老板说，我们知道你是做工程的，怕你出事，而且你承接的是文物局的项目，这些情况我们都得汇报给领导。专家肯定要走流程，找领导批示，再找老板谈话。那么这个老板首先就要做到什么呢？出工人，出钱，没毛病吧？所以接下来的事，老板看似是置身事外了，其实他还得继续参与，根本脱不开身。你可能会有疑问，他们到底要在这儿干什么？专家又让老板准备什么？我告诉你，事情严重到什么程度呢？连龙虎山那边都来人了。我不敢给你讲得太严重，讲太严重了，你们会觉得我胡说八道，太过分了。但专家心里明白这事的严重性，真要是闹出什么事来，那可就不是简单的工程延误了。干到我这个地步，把咱们民间的灵异故事挖到这个程度的人，心里都明白，咱中国有几个地方是不能乱来的。我只是不知道用什么言语跟大家讲清楚，我只能告诉你，你信我就行。你拿我当哥哥也好，当主播也好，当家人也好，你就信我一回。我告诉你，这事真的很严重，必须得好好处理。具体是怎么弄的呢？专家先是封锁了现场，然后联系了几个地方。首先是当地的文物部门，上报了详细情况。
然后是联系了几个民间的高人，都是专门处理这类事情的。在湖南这个地方，这种事情见得不算少。虽然现在是科学社会，但有些东西你不信也得信。尤其是像银针穿顶这种邪门的东西，积攒了100-200年的怨气，不是说挖出来就完事了。专家心里清楚，这女的三魂不全，又满身怨气，要是不妥善处理，晚上准出事。轻则工地闹鬼，工人们不敢来干活；重则可能会出人命。这种事情在考古界不是没有先例，只是一般不会对外说。所以专家一方面稳住工地老板和工人们，说这是为了保护文物，另一方面悄悄联系了几个懂行的人。这些人不是什么江湖骗子，都是有真本事的。据说龙虎山那边来的是个老道士，专门处理这类怨煞的。还有几个当地的法师，也都是有名的人物。这些人到了现场之后，先是看了看那具遗骨，又围着坟坑转了几圈，脸色都很凝重。老道士说，这女的怨气确实很重，而且三魂不全，已经成了怨煞。要是不处理，这片地方以后都不得安宁。必须先把她的魂魄收起来，再做法事超度，最后找个合适的地方重新安葬。这个过程可不简单，首先得准备各种法器，还得选个吉时。工地老板听说还要花钱，心里虽然不情愿，但也不敢拒绝。专家已经把事情的严重性跟他讲清楚了，要是不好好处理，出了事他可担不起。于是老板咬咬牙，同意出钱出人，配合专家和法师们把这事处理好。反正工程已经停了，早一天晚一天也差不多，还不如彻底解决，免得后患无穷。就这样，一场超度法事开始筹备起来。工地暂时成了禁区，除了专家和法师，其他人都不能靠近。工人们站在远处观望，小声议论着到底发生了什么事。有人说看到晚上坟坑那边有鬼火，也有人说听到女人的哭声。这些传言越传越邪乎，搞得人心惶惶。老板不得不出来安抚大家，说专家正在处理，很快就会解决，大家不要自己吓自己。但老板自己心里也打鼓，他这辈子见过的邪门是不少，但像这次这么严重的，还真是头一回碰上。他只希望法师们能尽快把这事摆平，让工程能继续进行下去。说白了，就是得把这女的处理掉，是打散还是超度，还是引走，这些高人们自有安排，不在咱们普通人能理解的范围里。你肯定好奇，要是不处理会出什么事？我告诉你，达到这个级别的东西出事，它不是针对某个人或者某个老板，它搞的是范围性伤害。比方说，给你来个小型山体滑坡，你受得了吗？或者祸害某个路段某个路口，连环撞车20几辆，你受得了吗？文物局背得住吗？领导们还能干下去吗？所以聊到这儿，你就明白了专家存在的重要性。他们是干什么的？就是必须把情况跟领导汇报清楚。你可能又要问了，领导们信这个吗？我跟你说，真正高层的人不会盲目相信任何东西，但一旦有专家学者说出来有可能性的东西，在不付出极大代价的情况下，他们一定会重视。他们绝不会像某些人那样说我不信，这世界上没有这种东西，不会这样的。其实就跟你一样，听我讲故事的朋友们，哪个是完全信到走火入魔的？没有，包括我自己也不是。但我们绝不抗拒，我们相信一切未知的，我们没见过的东西。接下来这边的事就大了，我跟你说，大到什么程度？整整折腾这个女的，折腾了3个月。光从东北来的就有一批人，东北来的是干什么的？代表出马仙的，是顶级的出马仙团队。你这会儿可能又有疑问了，怎么出马仙也算在里面？东北的萨满文化可不是闹着玩的，只是现在靠这个骗人的太多了，让你觉得都是胡说八道。但确实有真正的家族传承在，有上层人士认可的顶级堂口。还有就是刚才咱提到的江西龙虎山也派人来了。再有就是一个比较敏感的地方，那就是咱们的台湾省也叫来了人。整件事整整折腾了3个多月。
至于法事做到什么程度，节目里没法细讲，而且也没什么太精彩的，咱们也看不懂。我跟你说，就算把你叫过去了，你最多就是看到一些表面现象，比如你看那边冒黄烟了，那边起了青烟，怎么天天放炮啊？怎么又烧火了？晚上看到有人念经，前天晚上发现有一队人打着灯笼，围着那周围转圈，看着挺吓人的，但那是干什么的你也不知道。最多就是这些表面现象，太具体的咱们根本看不明白，这都属于秘传范围，绝不是你去旅游景点的道观能看见的那些东西。咱得分清什么是内门法术，什么是旅游景点那些学术型的出家人，那完全是两回事。这3个月里，工地完全停工。老板虽然心疼工期和损失，但也不敢催。专家跟他说得很清楚，这是不处理好，后患无穷。老板也算是见过世面的人，知道有些事情不能硬来，该花的钱得花，该等的时间得等。工人们起初还好奇，经常跑去看热闹，但看着看着就觉得邪门了。白天还好说，到了晚上，那边烟雾缭绕，灯火通明，还有念经的声音传来，听着就让人心里发毛。有些工人晚上做梦，梦到一个穿着古代衣服的女人，披头散发地站在工地上。醒来之后一身冷汗，第二天说什么也不敢去工地了。老板只好给这些工人放假，让他们先回家休息，等这事处理完再说。这期间，附近的居民也开始议论纷纷。有人说工地挖出了不干净的东西，有人说晚上能看到鬼火，还有人说听到女人的哭声。这些传言越传越邪乎，搞得周围好几个小区的人都人心惶惶。文物局和街道办不得不出来辟谣，说这是正常的文物保护工作，让大家不要相信谣言。但老百姓们心里还是打鼓，毕竟那边每天搞的动静那么大，不是普通的考古工作能比的。3个月的时间里，从东北来的出马仙团队，江西龙虎山的道士，台湾来的法师，还有当地请来的高人轮番上阵。他们各有各的方法，各有各的套路，但目的都是一个，就是把这女的怨气化解掉，让她能够安息。据说最后是在一个特定的日子，选了个吉时，几拨人一起做了一场大法事。那天晚上，工地周围方圆几里都能看到天上的异象，有人说看到了五彩的光，有人说听到了奇怪的声音。第二天一早，专家宣布事情处理完毕，那具遗骨被重新安置到了一个合适的地方，不是原来的坟坑，而是在附近找了一块风水好的地方重新安葬。这次安葬的规格很高，棺材、墓碑、陪葬品都是新准备的，比原来那个破旧的坟墓强多了。安葬的时候，那些高人们又做了一场法事，确保这女的魂魄能够安息，不再作祟。据说法事结束后，现场所有人都感觉到一股轻松的气息，之前那种压抑沉闷的感觉一扫而空。工地终于可以复工了，老板松了一口气。虽然这3个月耽误了不少工期，花了不少钱，但总算是把这事彻底解决了。复工之后，再也没有出现任何异常情况，工人们也都放心地回来干活了。这件事就这么结束了。虽然具体的细节外人不得而知，但所有参与的人都知道，这是一场与看不见的力量的较量，最终以人类的智慧和传统文化的力量化解了一场可能的灾难。咱继续往下说，工地这边老板是不会完全停工的，还在动工。而且别忘了，那女的是从哪儿挖出来的？从工地挖出来的。还有在这3个月的处理过程中，你以为这女的一下就能解决吗？不是，她解决不了，所以整个过程工地都不太平。慧慧她爸当时就在工地上干活，他说工地整整断断续续停了3个月。什么叫断断续续停？就是经常性停工，干得好好的，突然接到通知，专家那边说要做法事了，算日子了，你们这边别干活了，停3天。干了2天，又接到通知，昨天晚上出了点异常，情况不对，你们这边再停2天。慧慧他爸说，我是真受够了，这3个多月停了好几次工。自然工地上
就闹得人心惶惶。而且你别以为没有吓人的事，吓人的事多了去了。慧慧他爸说，他能跟我讲清楚的，甚至把他们吓跑的工人都有好几个。实际上，咱们的事说到这儿才刚刚开始，接下来这才是正题。咱继续说回工地，你来听听，在各路高人折腾那个被银针穿顶的女人，在送她的过程中，慧慧他爸这工地可没消停，整整出了2件事。实际上不止2件，只能说这2件事是最值得说的，因为有1件是慧慧他爸的朋友亲自遇上的。慧慧他爸的朋友不是本地人，得住工地。慧慧他爸有个优势，他是当地人，晚上能回家。所以接下来咱就转换话题了，前边那是前情提要，让你明白事情是怎么开始的。后边我就给你说说这2件事闹出来的邪门事。第1件邪门事发生在迁坟之后大概6、7天左右。一天早晨起来，大概7、8点钟，还没开工，正准备开工的时候，就有工人指着天上说：“你们看天上飘的那是什么玩意儿？”当时几乎所有工人抬头都看见了，天上飘着一块大白布，这块白布呈长方形，上面特别脏。这白布本身底子是白的，上面但凡有点脏东西，你一眼就能看得清清楚楚。在场的人一看这东西，由于它飞的也不是说太高，就感觉这东西不干净，不对劲。马上就有人说了，这怎么回事？也没什么风啊，这东西是谁放的风筝？当时有人说什么的都有，但这个东西就好像认识这工地似的，围着工地周围就开始乱飘。结果飘了一会儿，飘着飘着就往西边飘去了。大伙儿就开始不注意了，因为一开始觉得吓人，但后来就觉得可能就是谁家的床单被风吹到天上去了。可是这工地很大，分好几个区域，西边那片正好也在施工，有另一波工人在那边干活。没过多久，西边那边就传来了动静，有人大喊大叫，说出事了。慧慧他爸他们这边的人赶紧跑过去看，结果一看，那块白布正好飘到西边那片工地上空，然后慢慢悠悠地往下落。落下来的位置正好是个深坑，那是准备打地基的地方。白布落到坑里之后，西边那些工人就想下去把它捞上来，毕竟这东西飘来飘去，怪吓人的。结果有个年轻的工人下到坑里，刚要去捡那块布，突然就愣在那儿不动了。上面的人喊他，他也不应声。又喊了几声，他才回过神来，脸色煞白地往上爬。爬上来之后，话都说不利索了，结结巴巴地说：“那布下面有东西。”大家一听就炸了锅。有胆子大的就说：“什么东西？我下去看看。”结果下去一看，那块白布底下确实压着个东西。仔细一看，是个破旧的木盒子，看起来年头挺久的。工人们把木盒子弄上来，打开一看，里面装着一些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有几根头发，有几块碎布，还有一张发黄的纸，上面写着什么字，但大家都看不懂，像是古代的文字。这下工地又炸了，大家都说这肯定跟那个被银针穿顶的女人有关系，这是她的陪葬品，怎么会突然出现在这儿？而且那块白布怎么会凭空飘过来？慧慧他爸说，当时工地上的气氛特别诡异，大家都不敢说话，就这么围着那个木盒子看。后来还是工头反应快，赶紧打电话通知了专家。专家很快就赶过来了，看了看那个木盒子和里面的东西，脸色也变了。专家说，这确实是陪葬品，但当时迁坟的时候，这些东西都应该收集起来了，怎么会出现在这儿？而且那块白布更邪门，像是裹尸布。专家当场就决定工地再次停工，这片区域也要封锁起来。然后又开始联系那些高人，说情况有变，那女的还没彻底安息。这件事闹得工地人心惶惶，很多工人当天就不干了，说什么也不来了，工钱都不要了。老板急得团团转，但也没办法，只能再次停工等着处理。慧慧他爸说，那几天工地上特别安静，白天都没人敢去，更别说晚上了。有些必须留守的工人，
晚上都几个人挤在一起，不敢一个人待着。有人说晚上听到坑里有动静，有人说看到白布又飘起来了，反正各种说法都有。专家和那些高人又来做了一次法事，这次比上次还要隆重。据说是把那女的魂魄重新收了一遍，还把那个木盒子和白布一起处理掉了。法事做完之后，专家说这次应该没问题了，但语气里明显带着不确定。这就是第一件事。你说邪门不邪门？好端端的工地，突然飘来一块裹尸布，下面还压着陪葬品，这不是明摆着那女的还在作祟吗？虽然专家说处理好了，但工人们心里都打鼓，不知道后面还会不会出什么幺蛾子。这工地是长条形的，从东到西，那块白布从东边飘过来，飘着飘着就往西边去了，这边的工人就不太注意了。但工地施工的位置正好也在往西边移动，因为是从东到西的长条工地，两个学校连在一起的区域。工人们走着走着，到了西边那片开始干活。当时正好有人在开吊车，得吊东西。那吊车老高的，突然间开吊车的人拿着对讲机跟下面说话：“哎呦，那什么，我干不了了，上面那块大床单似的东西飘到我这边来了。”这人拿对讲机说话，不是一个人能听见，工程队这边好多人都能听见。这时候下面指挥的人做了一个判断，我觉得非常正确。他说：“你千万别下来。”为什么不让他下来呢？因为下面的人已经抬头看见了，那块大脏床单就在天上飘着，围着那台大吊车转圈。他要是下来，肯定得从车驾驶室里爬下来。开过大吊车的人应该都知道，那玩意儿爬下来虽然没什么大危险，但也有一定的危险性。谁知道那床单会不会突然蒙到他身上，万一出点什么事，那可怎么整？所以我觉得这个人的判断是对的。但这床单可不是转一圈就完了，没完，继续围着大吊车转，呜呜就在那儿飞。当时感觉就像7、8级大风刮着这一张大床单在天上飞，就是这种感觉。转着转着，下面的人和开吊车的人同时看见了什么呢？这床单奔着吊车的配重石去了。吊车上面不是有那个大配重石吗？这个可能有些朋友没有工地经验，我简单讲一下。配重石是什么？这吊车是个大架子，顶着一个大横臂，前面那边得吊东西。一吊东西，一上劲儿就容易一头沉，对吧？所以在吊车这个大横臂的末端得配重。比方说这吊车能吊18吨，后边的配重石一定要远远高于18吨，得按着25吨配重。不然的话，这吊车就一头沉了，大吊车不就垮了，不就倒了吗？可问题是，那个配重石是很危险的东西。当然了，吊车设计的都非常好，出这种事故的很少见。而且这个吊车是新的，因为这是2000年以后的事儿，不是早年间的事儿。早年间确实有配重石掉下来过的事故，但2000年后很少见，因为设计都相当到位。可是大伙当时就看着不对劲，尤其是一些老工人和下面的一些老监工，看着床单飘飘荡荡，就围着配重石那儿转，好像就跟有人控制这个床单似的，诚心要往那块配重石上落。但也不是那么好落准的，因为那风不是那么听话。比如说，就算现在让你能控制风，你也控制不了那么精准。那配重石虽然很大，但面对大自然，你真要把一块床单准确地落在配重石上，也得费点劲儿。当时这块床单在配重石周围盘旋，好像就在找地方要落似的。结果这时候工地上出来个厉害的人，别管这人是真懂假懂，反正是救了人。这人当时一看不对劲，再一看配重石下边还有几个人，傻乎乎的还在那儿站着干活。马上这个人就喊起来了，也没跟别人打招呼，也没说什么客套话，直接就扯着嗓子喊：“都他妈给我跑，快跑，离配重石远点！”那几个工人一听这么喊，虽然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但听这语气就知道不对，撒腿就跑。刚跑出去没几步，就听咣当一声巨响，所有人回头一看，那块配重石居然真的掉下来了，就砸在刚才那几个工人站的位置上，地面都砸出个大坑来。
要是晚跑几秒钟，那几个人绝对没命了。现场瞬间炸了锅，所有人都懵了。这吊车是新的，配重时怎么可能掉下来？而且更邪门的是，配重时掉下来之后，那块白布居然就不见了，就像凭空消失了一样。开吊车的师傅吓得脸都白了，赶紧从驾驶室里爬下来。下来之后腿都软了，坐在地上半天说不出话来。其他工人也都围过来，七嘴八舌地讨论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。那个喊话的人这时候才说：“我就觉得不对劲，那床单明显是冲着配重时去的，这不是自然现象。”有老工人也说：“对啊，这么多年了，我从来没见过配重时无缘无故掉下来的。而且你们没发现吗？那床单一直围着配重时转，就像在找落脚点，这能是巧合吗？”工头赶紧过来查看吊车的情况，检查了半天，发现固定配重时的那几根钢索居然都断了。但问题是，这些钢索都是新的，而且经过严格检测的，怎么可能同时断掉？更邪门的是，那几根钢索的断口非常整齐，就像是被什么东西切断的一样。这绝对不是正常磨损或者承重过大造成的断裂，那种断裂应该是参差不齐的。工头的脸色也变了，他在工地干了这么多年，什么情况没见过，但这次是真的邪门了。他赶紧又给专家打电话，说工地又出事了，而且比上次还严重，差点出人命。专家听完之后沉默了一会儿，说：“我马上过来。”看来那女的怨气比我们想象的还要重，她这是想害人。这件事之后，工地上的气氛更加诡异了，很多工人当场就提出要辞职，说什么也不干了。老板急得团团转，又是加钱，又是保证安全，好不容易才稳住了一部分人。但从那天起，工地上的人都提心吊胆的，总觉得那块白布还会再出现。尤其是那几个差点被砸死的工人，晚上做梦都梦到那块白布，醒来一身冷汗。慧慧他爸说，那几天工地上人心惶惶，大家干活都心不在焉，总是提防着天上会不会又飘来什么东西。而且从那以后，只要天上有点什么飘过来，哪怕是个塑料袋，大家都会紧张的要命。这就是第一件事的经过。你说邪门不邪门？一块白布能把配重石弄下来，差点砸死人。这要不是那个人反应快，后果不堪设想。这人扯着嗓子就喊起来了，生死攸关的那种喊法：“你们那几个别干了，躲开，散开，往那边去。”结果这人立功了，据说老板给拿了不少奖金，好几千块。我觉得好几千都少了，要是我是老板，接这么大工程，我得给他拿几万。真的，就因为这个人喊了这一嗓子，下边那些人一开始还没反应过来，心想干嘛呀？你是谁？跟我们喊什么？谁也不服谁，都是一个工地的。但他这一喊，有别的人反应过来了，比如当时在场的一些职位高点的人，他们明白了，立马就开始往外拉人。这一下，下边干活的那6、7个人才躲开。这6、7个人当时还不明白怎么回事呢，但就在这功夫，那床单就落在配重石上了。落上去之后，你就看着这配重石突然间脱落，2块巨石，那可不是闹着玩的。你知道那落在地面上是什么声音吗？我跟你说，附近的人以为爆炸了，以为哪儿来了个大炸弹，咚的一声就砸地上了。我一点都不夸张，咱都不用说砸着人，砸着那就完了，人就砸你里去了，得砸成肉酱子。就说没砸着，你就站在旁边，它溅起来的那些石尘，稍微要是离得近点，崩在你身上，你也完蛋。那比手榴弹威力大得多，对不对？比如说你距离5、6米之内，一个手榴弹爆炸，人还能活吗？那弹片不都炸烂了吗？一样的道理。亏了这一嗓子，不然的话，我个人感觉下边干活这6、7个大哥都得完蛋，甚至有的连全尸都没有，直接就砸扁了。结果这工地当时就都懵了，虽说没出人命，但当天整天停工，所有人都吓坏了。慧慧他爸就说，当天他说那种身上的寒气，心里边的那种恐惧感没法形容。所有人也不能说所有人吧，
我这么说有点过分，起码得70%以上的人之前不信这个东西的。前2天挖出来那个墓的事还无所谓，干工地的人，我告诉你，挖到这种东西的多了去了。可是今天这一出事完了，大伙儿的气氛全变了。这是工地第2次放假，第1次放假没出任何事，是专家那边通知的，让放了3天。这回是工地老板下的通知，放3天休息，而且暂时不要干吊车的活。这大吊车是在第2天后重新启动的，因为得修啊，很麻烦一堆事。没倒就不错了。然后这一个大节过去之后，紧接着又过了20多天。20多天过后，相对来讲，工地就疲惫了。这就是要出第2件事了。什么叫疲惫了呢？就是大伙都适应了，鬼不鬼妖不妖的，反正都多注意点吧，得挣钱啊。你干半截活，你不干了跑了，老板不给你结账，老板也受不了，是不是？所以大伙就叫着小心点干活了。也没出什么事，最近倒是中途又放过几天假，但大体上还算平静。可是就在这天晚上工地要倒货卸水泥，因为白天市区不让进车，这是湖南大城市的规定，所以砂石啊什么大车滚筒车都得夜里进来。所以这天工地里边是灯火通明。大概9点多钟的时候，有一辆砂石料的滚筒车，就后边带着大滚筒的那种车。这车干什么去了呢？实际上它不是运料的，它是去清理了。因为这些日子老用完了，里边的水泥都干了，好几天没清理。这一天他专门去清理了，在郊外有专门清理这个的队伍，可能一次多少钱，反正给你弄干净。弄完了他就回来了。他着急什么呢？他想先开车进去完他就可以休息了，躺工棚睡觉去，这是个司机的想法。可问题是门口堵着一大堆排队进工地的大车，结果他就在门口闹起来了，你让一下，你往左边挪一下吧，我先进去。门口那些司机也不乐意，凭什么你先进，大家都排队呢，你急什么急？这司机就说，我这车空的，就是去清理了一下，我进去停好就完事了，不耽误你们卸货。但其他司机也不买账，说规矩就是规矩，谁先来谁先进，你着急也得排队。双方就在门口吵起来了，你一言我一语的，越吵越凶。工地的保安过来劝架，说你们别吵了，都消停点，按顺序来。但这个滚筒车司机就是不依不饶，非要先进去。保安也没办法，就说那你等会儿，我去问问工头。就在这时候，工地里面突然传来一声惨叫，所有人都愣住了，门口吵架的也不吵了，都往工地里面看。只见工地深处有人拿着手电筒在那儿晃，还有人在大喊，出事了，出事了，快来人！保安和几个司机赶紧往里面跑，跑到跟前一看，有个工人倒在地上，脸色煞白，浑身发抖。旁边几个工人围着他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保安问，怎么了？出什么事了？那个倒在地上的工人指着不远处，结结巴巴地说，那边有个女人穿着古代的衣服站在那儿看着我。大家顺着他指的方向看过去，黑漆漆的，什么也没有。但那个工人坚持说他看见了，就站在那儿，披头散发的，穿着破旧的白色衣服，脸色惨白，就那么直勾勾的看着他。这下工地又炸了锅。刚才配重时的事情大家还心有余悸，现在又出了这档子事。很多工人当场就不干了，说什么也不去那边了。工头赶紧过来，一边安抚大家，一边打电话给老板。老板听完之后也慌了，说赶紧把人先送出去，今晚的活先停了，明天再说。就这样，工地又一次停工了。那个看到女鬼的工人被送到医院检查，医生说身体没什么大问题，就是受了惊吓。但这个工人从那以后就再也不敢去工地了，工钱都不要，直接辞职回老家了。这就是第2件事的开始。你说邪门不邪门？明明专家和那些法师都处理过了，怎么还会出现这种情况？难道那个女人的怨气真的那么重，根本镇不住？这司机就在门口嚷嚷，我先过去，我先过去，我休息去，
我进去就完事了。可人家谁给他让啊？人家都忙着呢，那一车沙子一车石料的在门口排着队。大车调换位置可不像小车，我一打方向盘就让你过去了，他过不去啊。结果这小子就骂上了，不乐意了。不乐意你骂呗，但没人搭理你。你一个开门口车的，人家也不怕你。可是没骂2句，他走了，把车往门口一丢，人就消失了。这时候除了2个看门的，还有几个工人在那指挥，没有领导在。这小子消失了，也不知道干什么去了，走了得有4、5分钟。过了一会儿，慧慧他爸也在现场，他说我就看见老远来了个黑影子，这人手里拿着个东西，像是我们工地上干活那个大镐，拎着气冲冲的往这边走。走过来，大老远一看，就是刚才那个不乐意的小子开滚筒车的那个。但这时候谁也想不到他拿个镐干什么。可是坏了，他冲着一个正在那儿下车抽烟等着前面车卸货的师傅去了。这师傅刚才肯定是跟他较过劲的一个，他冲着人就去了。工地干活那个大镐要是砸脑袋上，那不用说了，人就完了。那玩意儿不叫锄头，叫镐，要是砸身上，人也完了。可是这老板命好，此时身边有几个人反应比较快，都是工地上的老手。一看这人要动手，有人喊你干嘛呀？然后有2个跟他比较熟的上去就把他抱住了。可是这一抱还是出事了。这小子身上那股横劲儿特别大。人的力量是分横力和推力的，比如说有的人体重大，俗话说身大力不亏，这种人推力就特别大。他推你，靠他体重往你身上砸，你再厉害，他体重比你大100斤，你也扛不住。但横力不一样，横力必须得是练过的。说白了，你不是刻意去练横力，光靠体型大，你弄不好横力一使，体型太大，反而把自己甩出去。为啥我要把这东西给你讲得这么清楚？就是因为工地上的老工人，他们懂这个。以前老一辈的工人，他们比劲儿，会说，哎，这小子横力大，有横劲儿，你是不是以前练过？他们懂这个。拦着他的这俩人，也是干工地干了不知道多少年了。上手当时一抱他，以这俩人的能力，想抱住这个司机跟完事的工人多大劲儿啊，对不对？可是上手一摸他，虽然把那个镐给夺过来了，但他一甩，把他们俩一个人甩出去2米多，另外一个也是甩出去，摔了个大跟头。而且还不止这些，甩完了转头张嘴就骂街。可这一张嘴骂街坏了，这人的声音全变了，变成个女的声音，别碰我，别碰我，当时就是这声音。哎呦，亏了那个镐一把给夺过来了，不然他再怎么撒疯，他是肉体，如果那个镐要没夺过来，我跟你说，这晚上又得酿大事，得出人命。现场的人都愣住了，这什么情况？一个大男人怎么突然说话变成女人的声音了？而且那股劲儿也不对，2个壮劳力都拦不住他。慧慧他爸说，当时那个司机的眼神也变了，不像正常人的眼神，空洞洞的，看着就让人发毛。他嘴里一直念叨着什么，声音还是女人的声音，但听不太清楚说的是什么。有经验的老工人一看就知道不对劲，这是撞邪了。有人赶紧喊，快去叫人，这小子中邪了。又有几个人冲上去，七手八脚的把这个司机按住。但这司机力气大的出奇，几个人按着都费劲。他在那儿挣扎，嘴里还是用女人的声音喊，放开我，放开我，我要他死。这下所有人都吓坏了。工地上的人虽然见多识广，但亲眼看到这种情况还是头一回。有人说赶紧报警，有人说得找法师。正在这时候，工地上一个年纪大的老师傅跑过来了。这老师傅是本地人，据说懂点门道。他一看这情况，二话不说，从身上掏出个什么东西，对着那个司机的额头就拍了一下。拍完之后，那个司机突然浑身一软，瘫在地上。在说话的时候，声音又变回来了，是他自己的声音。但他自己一脸懵，说：“我怎么了？我刚才干什么了？”
周围的人七嘴八舌的跟他说刚才的事，这司机听完脸都白了，说我什么都不记得了，我就记得我去拿镐，然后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老师傅说，你这是被脏东西附身了，幸亏我来得快，不然今晚得出大事。说完，老师傅让人去打了盆水，加了点什么东西，让这个司机喝了。喝完之后，这司机才算是缓过来，但整个人还是虚弱得很。工地又一次停工了。老板接到消息赶过来，看到这情况也是一脸铁青。他让人把这个司机送去医院检查，又给专家打了电话。专家听完之后沉默了很久，说看来这女的怨气比我们想象的还要重，她不仅在工地上作祟，还开始附身害人了。这是必须得彻底解决，不然以后还会出事。这就是第二件事。一个大男人突然被女鬼附身，差点杀了人，这要不是有人及时制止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从那以后，工地上的人更加小心了，晚上干活的时候，大家都尽量结伴而行，不敢一个人单独活动。而且经过这两件事，工地上的氛围彻底变了。原本不信邪的人也开始信了，大家都觉得这个工地邪门得很，那个被银针穿顶的女人怨气太重，根本镇不住。老板也是头疼不已，这工程接下来还能不能继续，都是个问号了。你知道后来几个人把这小子按住的吗？10来个人。到最后实在不行了，亏了工地上有绳子，五花大绑给他捆上了。捆上之后，当晚让工头给弄医院去了。慧慧他爸说他看了个满眼儿。当晚他爸11点多才回的家，大老爷们当时都40多岁了，慧慧他爸那会儿也42、3，吓得都不敢上楼。慧慧都记得，晚上他爸给他妈打电话，他妈又不敢下楼，还拧着慧慧下去接他爸。慧慧说他那会儿还小，还拿他爸开玩笑呢，爸，你怎么胆子这么小啊？结果后来他长大了才知道，换谁不怕。连续工地出了这么多事儿，他爸都慌了，甚至他妈都跟他爸说了，你别干了。可问题是他爸跟着施工队跟了不知道多少年了，而且是技术人员，你要在这儿撂挑子，就得重新找工作。尤其是这危难时候，工地上又不让干重活，他爸也不用管那些邪门事，所以没理由走。后边按他爸说，我是硬扛，我扛到这工地干到最后。但这两件事一出完，这老板还是很聪明的，懂门路。找谁去了呢？找那边做法事的那些人，肯定是花了不少钱。后来慧慧他爸说，没出3天就来了个队伍，3、4个人，不知道是干什么的。这3、4个人说话带着北方口音，穿的也不是道家衣服。来工地转了半天，这儿挂点东西，那儿弄个什么，东边放了2挂鞭，就是鞭炮，然后这边又放了点纸钱，说了说，烧了烧。但这一天是停工的时候，只有个别几个技术人员在，慧慧他爸看见了。但问题是他爸的职位也接触不到核心，不属于中高层管理，也接触不上老板。所以他爸说，我没法给你详细讲，讲不太清楚，我就是在远处看见了。后来这工地又干了半年，这学校才算是弄好了。但实际上他爸说，正常来讲4个月就应该完工，甚至努点力3个多月就能完。不过学校也没催，都知道这事儿。还有就是这学校后来是另外一个特别有名的中学搬迁过来的，在整个学校落成的时候，据说也是做了大法事，专门找人做的。再有就是那个女的，不是从一棵树那儿挖出来的吗？而且这个地方位置很特殊，以前不重要，是2个学校中间夹着一条小路，这条小路很少有人走，两边种着树。但2个学校一连上，这片地就成了学校的中心区域了。据说后来学校在那个位置专门建了个小花园，把那几棵树都保留下来了，还立了块石碑，上面写着什么纪念的话。但知道内情的人都明白，那其实是为了镇住那个地方，不让再出什么事。慧慧他爸说，工地完工之后，他们这些工人陆续都散了，各干各的去了。但偶尔碰到当时一起干活的老兄弟，大家聊起来还是会说起那段时间的事。那真是邪门透了，
谁经历过谁知道。有个当时在场的工人后来说，他有段时间晚上老做噩梦，梦到那个女人。后来专门去找了个师傅看，说是沾了点东西，得做法驱邪，折腾了好一阵子才算好。还有那个被附身的司机，据说后来在医院住了好几天，出院之后整个人都变了，话也不多说了，干了没多久就辞职回老家了。有人说他是被吓坏了，也有人说他身体被那东西折腾坏了，反正后来就没在这一行干了。慧慧他爸算是幸运的，虽然经历了这么多事，但最后还是平平安安的。不过从那以后，他对这些东西就不敢不信了。以前他也是个无神论者，觉得这世界上哪有什么鬼神。但经过这一遭，他的观念彻底改变了。他跟慧慧说，这世界上有些东西你不信也得信，不是说真的有鬼神，但确实有些我们解释不了的现象，尤其是那种死的冤、怨气重的，你不能不敬畏。慧慧说，他爸从那以后再也不敢碰跟墓葬有关的工程了。后来有工地要挖基础，说可能会碰到古墓，他爸直接就推了，说什么也不干，宁愿少挣点钱，也不愿意再经历那种事。这件事就这么过去了。那个被银针穿顶的女人，后来也不知道被安置到哪里去了。反正从法事做完之后，工地上就再也没出过什么事。那所学校现在还在，挺好的一所学校，学生也多，但估计没几个人知道，这学校底下曾经发生过这么一桩邪门事。慧慧说，她有时候路过那所学校，还会想起她爸讲的这些事。看着那些在校园里跑来跑去的学生，谁能想到脚下这片地曾经埋着一个满身怨气的女人，还差点害了好几条人命。不过话说回来，那个女人也够可怜的，生前被丈夫用那么残忍的手段害死，死后又被埋在这么个荒僻的地方，孤零零的躺了100-200年，就算有再大的怨气也该消了。希望那些法师真的把她超度了，让她能够安息。这就是整个故事的经过，从挖出棺材到白布飞舞，到配重石掉落，再到司机被附身，整整折腾了好几个月，最后靠着那些懂行的高人才算是把这事摆平了。但这件事给所有经历过的人都留下了深刻的印象，那种恐惧感，那种无力感，不是没经历过的人能够理解的。你面对的不是看得见摸得着的东西，而是一种你完全不了解、无法控制的力量。所以说，这世界上有些东西你敬而远之就好，不要去招惹，不要去试探，更不要不当回事。有些禁忌是老祖宗用血的教训总结出来的，不是没有道理的。这地方就成了核心地带，结果就在这女的挖出来的那个位置，准准确确地压了座大假山。这座大假山里边养的鱼都有讲究，学校专门是3令5申，告诉学校里负责绿化和卫生的园丁，专门找了个人总监督这池子。比如说里边养几条金鱼、几条鲤鱼，死了赶快补上，别嫌麻烦。还有假山边上有花池子，花池子里种的花也很特殊，非常特殊。按照慧慧他爸说的，后来我们都去看过，种了好多向日葵。你见过学校有种这个的吗？很少见。这也正是为什么一开场我就跟你说，这是我不能说具体是哪个学校，别影响人家。因为确实事情也过去了，这都是2005年的事，全过去了。但我也得跟你说明白，我现在这只是收着口给你说的，还没往大了说呢，好多事不能讲。咱虽然是灵异节目，也不能讲得太过分。但我能跟你说什么呢？当初闹的可不只是我说的这么大，那是相当严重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咱们这个灵异故事就说到这了，大伙别往心里去，整件事也没什么确凿根据，也并没有说是真有什么东西，很有可能只是有一定的巧合性，但当时人确实也是恐慌。挖出东西来是真的，后边发生的事呢，确实也是不好说。我这可不是为了规避什么，我这是跟你说实话。但不管怎么着，这是谁也不想遇上，谁遇上谁都害怕，
对不对？其实这就叫都市灵异怪谈，奇闻异事。得了，朋友们，咱们今天11月份的第4期就到这了。大伙别忘了，每周一晚上7点多来我喜马拉雅的直播间见。到时候7点1过，点击我头像就能进来了。来了，别忘了说一声你是听灵异故事的，我好跟你打个招呼，咱也算认识一下。再有些朋友愿意加群的，特别简单，你点击我头像，看到我主页了吗？我不是卖水晶还有3通牌什么的吗？有店铺你就找那店铺要我的联系方式就行了。有人说了，你这不是脱裤子放屁吗？我没办法，节目不让说联系方式，对吧？你找他们要就可以了。但你加的时候千万得写着我是听灵异故事的，不然的话通过可就慢了，那可就影响咱哥们之间的感情了。到时候你不乐意了，说3天不通过我，那是你没写。你要是没写，你也别怪我，反正早晚也能见着面。行了，今天咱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记录身边灵异，讲述民间奇谈。朋友们，4天后第5期依然精彩，到时候想听什么，你下方留言，我一定看得到，我给大伙安排。